Dan biar tuh. ¿Quiere pasar a sacar? No, no, no. ¿Seguro? Ahí.4号舱的后盖还没开，都是后面的。一整个早上只开了一个盖子。
这边又切掉了，又要给我放钢板，说好的不换，现在还是换。